各位观众晚安，你好，我是尹彤，欢迎您加入今天1900华视晚间新闻。今天新闻一开始，我们要先来关注的是我们的卫福部长陈时中，礼拜三他正式得到了民进党要来征召参选台北市长，而陈时中到了礼拜四，也就是今天，是最后一次以这个卫福部长的身份来出席行政院会。虽然今天是最后一次，不过他的辞呈还没有生效。今天陈时中也特别强调，在辞职这个辞呈生效之前，他的选举私人行程会用请假的方式，而他也蛮感性的，他说离开指挥中心当然心里面还是会有挂心，会有关心，但是他有充分的信心。而今天有记者问到他说，这几年来他对于自己的防疫表现打几分，他说我自认是有及格的，但是分数应该要由大家公平。还有一部分就是包括蒋万安跟黄珊珊都认为说，现在抛下指挥官的这样的状况，然后去选台北市长，有没有所谓落跑的嫌疑？陈时中今天也直接正面回应了，他说没有所谓的落跑，因为这个政务官是随着任务还有任命来执行，无论是谁来接指挥中心，都可以持续把防疫给做好。他认为这样的话就没有所谓落跑的问题。好，那我们来看看，这陈时中其实是在2017年2月8号的时候接任了卫福部长，他现在已经就任了5年又5个多月，是这25年来任期最长的部长。而指挥中心也很快的成立了900多天，他自己也主持过将近600场的记者会。而今天包括苏贞昌也说，台湾曾经创下253天本土零确诊，这是全世界最长的记录。好，但我们就来看看这个选对会是在7月10号，民进党这个部分要来建议征召陈时中。那我们来关注的就是这个最新的民调，你可以关注到这个七月份，也就是建议要来征召，确定由陈时中来出征之后，现在最新的民调也出炉了。哎，你可以关心到的是，陈时中的民调真的是有上升，在6月这边，他跟蒋万安之间的差距从原本的10.2%，现在已经拉近到差距只有5.3%，而另外一方面，你可以看到的是，虽然黄珊珊的民调是有稍微下滑的，但是如果要跟最早4月份相比，其实黄珊珊的民调还是有上升。但从今天这样的民调，还有他们的竞选团队，你可以看到现在民进党对于台北市一击必中的决心啊！除了刚刚说的发言人由林楚英还有庄瑞雄来担任之外，他们总干事也找来了吴思瑶，现在也传出说这个焦糖哥哥有可能要来操盘网络团队。但是焦糖哥哥之前他本身就有爆发出一些争议嘛，今天陈时中也回应说谁是操盘手，其实并没有这样的状况，他很欢迎很多年轻人来帮他，因为大家可以一起打拼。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关心今天台湾疫情的最新发展吧。今天我们本土病例数新增了27597例，同时也增加了89例的死亡，以及中重症是231例。而其中今天这个死亡个案当中，大家关注到有一名40多岁的女性，她打满了3剂疫苗，本身也没有慢性病史，而最后是在睡梦当中过世的，而在死后采检 PCR 也是确诊的。不过你可以看到，现在本土病例数来到了27000多例，真的有开始缓慢下降了。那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回到台湾不需要隔离呢？包括这个黄立明医生就直接讲，他认为说现在机场还有所谓的唾液筛检，这样做就可以挡下大部分的确诊者，所以他也支持入境的检疫期应该要朝向0+7来放宽。那指挥中心又怎么样回应？他们认为说8月底可能会有 BA.4 跟 BA.5 的疫情上升，所以要开放到0+7，这个部分要再等等。接下来我们要为您插播一则我们刚才收到的最新消息了，在南投县的草屯镇发生了枪击案，在这个傍晚6点多的时候，中正路上有一户民宅传出了枪响，而警方获报之后也立刻赶到了这个现场，发现有2名女子身上是有枪伤的，明显已经死亡，而另外还有一名男性，他头部受伤，不过意识是清醒的，也立刻被送到医院来抢救。而至于整起案件发生的原因还有枪击的过程，这个警方都还要持续的调查厘清，这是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提供给您。而接下来我们换个心情来关心的就是说，受到超级月亮的影响，造成天文大潮的现象，其实有不少沿海地区都出现了海水倒灌，像是在今天早上
台南安平的这个地方，运河的周边河水不但涌到了马路上，甚至还灌进了民宅，还有在这个高雄的旗津渡船头附近的老街菜市场，早上7点钟，这个涨潮达到了最高点，积水最深的地方来到了小腿肚，民众在上班时间必须要涉水，而婆婆妈妈也只能在积水的巷道当中来买菜，大家很狼狈也很困难。不过这样的时间恐怕还没有结束，气象局今天也发布了预警，除了在今天还有明天，还是要注意海水倒灌跟局部淹水。这个地区在明天这里就包括了安平、永安跟高雄，以及富冈、绿岛还有大武。好，今天在台南除了要面对到有一些淹水的状况，甚至还有停电的情形，在台南的南区一共有700多户，正中午就突然无预警的停电，有师傅在安装冷气，他们的工作被卡住了，还有在机车行也没有办法继续维修车子，让老板很无奈。而追查这个停电的原因，却发现说原来是有一名员警在执行勤务的时候突然身体不舒服，自撞路边的变电箱，才会导致这样停电。而除了在台南，今天在高雄也有同样的情形。还有就是怎么情形呢？在台中市的台气事件上面，有一个很年轻的女生就坐在这个分隔岛上面，边讲电话，然后边流眼泪啊！原来她的车子抛锚了，但是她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而且抛锚的车子就停在这个路中间，只打了闪黄灯，也没有摆放三角警示锥，经过的驾驶人都放慢速度绕了过去，不过也造成了快速道路大塞车。艺人蒙恰恰在去年被爆出说有2.4亿的债务，尽管有好朋友来出面协助，他现在也很努力的接通告要来还债，最近也开拍8点档，只不过这个债务太庞大了，他还是没有办法还完。而经纪人也证实说，因为债务人去强制执行，导致蒙恰恰住在台北市信义区大约价值是3000万的房子，现在也惨遭查封，而这个房子是登记在他儿子名下，蒙恰恰目前只能借住在朋友家。他说呢，他会继续努力接通告，希望有朝一日可以把这些债通通还清。大家还有没有一点印象，有一则新闻是在2年前，新北市芦洲区有一家连锁牛排馆的谢姓员工，在客人进场的时候不小心把这个酒精的喷枪当成了额温枪，这个酒精就直接对着客人的额头，造成这个客人的双眼有化学性灼伤，他很生气，决定要来求偿。而这个客人就说了，包括这里面有所谓的医疗费用，还有没有办法工作的损失，精神抚慰金等等等，要求店家必须要赔他132万。不过法官认为说，其实他没有举证有遭到雇主扣薪或者是不给薪，还有就是这个精神抚慰金80万块也有点过高了，最后判赔他8万块。台中市长的参选人蔡其昌，他之前不是在台北举办了新书发表会，甚至还邀请了总统蔡英文来站台。不过其实在同一天，陈时中他也举办了新书发表会，他在台上还大力称赞台中市长卢秀燕，感谢他协助中央防疫，还设置了集中检疫所。而面对陈时中这样直接称赞对手，蔡其昌会不会显得有点尴尬？不过他今天也回应说，指挥官感谢县市首长的协助是很合理的。不过他也直接讲，陈时中会感谢卢秀燕，那是因为他还没有当市长。那如果是由他来做，他有信心可以做得更好。好，另外还要来关心的是，民进党新北市长的参选林佳龙，他向现任的市长侯友宜下了第一张战帖，这一战就是瞄准了林口交流道。林佳龙说呢，林口交流道在扩建是他在交通部长之内的政绩，侯友宜也直接反击，他说当初中央对于林口厚此薄彼，而且核定的时候林佳龙已经卸任了。而林佳龙也直接回击说，当时新北跟桃园的争议没有办法解决，还是他帮忙处理的，侯友宜那个时候有感激我，还记得吗？还因此说呢，对于侯友宜现在的说法感到很难过，双方已经有火药味了。
好，接下来我们要聚焦在国际上面的，那就是热浪最近袭击了欧洲。由于高气压的笼罩还有压制，凉爽的空气没有办法顺着西风带引入欧洲，反而让这个北非的撒哈拉沙漠的热气球涌入了这个区域，也造成了欧洲各国高温难耐。连靠近海边的西班牙、葡萄牙，他们的高温都已经飙高到摄氏45度，甚至还引发了森林火灾，威胁到了度假胜地还有豪宅区。而另外一方面，我们要来关心的是美国六月份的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达到了9.1%，超乎了预期，这也是41年来的最高纪录，也表示说美国通膨有多严重，食衣住行通通都涨价，其中汽油的成本六月份还涨了60%。而实际走一趟超市，你会发现商品涨价了，但是包装反而变得更小，让很多美国的民众大喊吃不消，还有人说干脆我少吃肉吧。另外一方面，我们要带你来关心的是檀香山国际机场旁边就是美军的西克姆空军基地，而我们华视的新闻采访团队在基地的外围观察到了军机起降的动态，我们直击到空中加油机升空执勤，而在海上我们也观察到有两栖的突击舰，一起来看看。